生寒生，请先生赐教。笔试吗？怎么打都没打就把我关起来了？放我出去！来人啊！放我出去！来人！寒生姑娘最怕的怎么是个盒子？来人！来人！陛下，公主乃天生衰神。与我北陆国犯冲，万万留不得呀！你这个棺材子，还想阻我北陆国的兴盛？妖怪，他就是个妖怪！我不是妖怪，我不是妖怪，我不是。出去，放我出去！我不是棺材子，我不是。君少，这样不好吧？可我现在是在白灵丹，我是在承认里的考和尚，这一切都是假的。替孔奇争口气，更何况本公主还是春妖的弟子。君少，这未出言提醒，不算犯规。寒生考核，通过。我过了，你太厉害了！加油，我们争取一起通过。春妖。孔七是不是伤得很重啊？你摇头是什么意思啊？病重难治，回天乏术。完了完了，连你都没办法，那是真的完了。小山知道该有多伤心啊！君少，小山求见。小山。一会儿你见到小山，可千万别说孔七已经死了。我，小山，君少，我是来替阿七受过的。小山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你快起来！
偷血禁使侮辱魔道，你可知这是何等忤逆之罪？阿七做这一切也都是为了通过成人礼，而他一直没能成功的原因也都是因为我。君上，阿七是因为年幼无知才不分轻重，我自愿替他受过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说这些做什么？松开他，本君知你的骨气情意深浓，但若总以年轻无知为借口百般焦作，他这一辈子都无法成妖。那我便护他一辈子。好，本君便成全你，明日一早与我一同出坛。小山啊，你干什么？冷血无情的妖，不配和本公主的茶。本君没劝吗？是他一意孤行的。孔切的父母皆为羽族精锐，血统纯良，而他现在还未长出翅膀来，究其根本是小山处处维护他。精锐又怎样，纯良又如何？是谁规定的虎父无犬子？这对孔切公平吗？你们怎么不想想孔七是有多难受才会去偷练禁术，却只为博你们另眼相看。不是，你又怎么了？我身居冷宫无人问津，最知道被唾弃的苦，有人护着不好吗？我多想有人护着，如今孔七身死，你却还要惩罚护他之人。是谁和你说孔七死了？不是你在那摇头叹气的。魔气惊扰坛中妖灵，还不许本君发愁了。那孔七安然无恙？不然在我面前哭的就是孔兰了，还轮得上你？奈何今早本君才费尽心力将人治愈，这晚上还要被说是冷血无情。不冷不冷，君上的血可热得咕嘟咕嘟冒泡呢，我摸着都烫手。是吗？这热血还值不上一口热茶了。君上，喝热茶。哎，不对啊，那你为何还要罚小山出坛？孔七醒来看不见小山，该有多担心啊！哎，不行，我要跟你们一起去。你与他们相识不久，这红娘之事却极为伤心。此事本君自有安排，若你担心孔七的话，便在此安心照料才是。可好了。本君乏了，本君明日不需要你伺候，你去无垠处帮忙便好。怎么在这儿？这里是药炉，我师父无垠的住处，作为他的徒弟来看望他的病人，有何不妥吗？来，喝药。吃吗？不吃算了。用来送药是极佳的，我劝你啊，最好不要动怒。虽然魔气没有伤及元神，但是也侵犯了经脉，
一时半会儿是好不过来的啊。司徒，你到底想要干嘛？放心，我不会动你的。如今你犯下大错，就算春妖不罚你，日后在坛中也必定是千夫所指，众叛亲离。我还有必要多此一举吗？哦，对了，忘了告诉你了，你们家那位姑奶奶带你受罚，已经被春妖领出坛去了。我估计，哼，你们俩这辈子也见不到了吧？你胡说！不行，我要去找小山。孔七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自己跑出来了？寒生，君上是不是已经带小山出坛了？我要去找小山。怎么去啊？你这个样子，可能还没出坛就被淹死了。那能怎么办呀？我现在真的无人可求了。都怪我当时没拦住春妖。你放心，这事儿包在我身上。这次我一定让你见到小山。大王，探得最新消息，百灵坛坛主春妖已带着复苏的萧山公主穿越雪松林，明日即将抵达雪陀镇。好啊，可让本王苦等了几百年。当初他们战败，青羽农在萧氏设下结界，让我们无法上山拿取冰火神石。现在萧山终于回来了，明晚在雪陀镇，随本王一起抓公主，夺神石！抓公主，夺神石！抓公主，夺神石！孔七啊，我们已经赶了三天的路了，我感应到小山的宿书应该距此不远，我们先休息会儿吧。啊！不行，如果再不快点，小山恐怕在劫难逃。我看这春妖就是嘴硬心软，他不会真拿小山怎么样的。曾经有一只出身低微的小妖，偷服禁妖，君上将他缚于山顶之上，让秃鹫日夜啄食心肝。最后君上觉得他吵闹，将他扔入魍魉渊中，被群魔分食。这样的君上，你还觉得他嘴硬心软吗？小山，你一定在受这白蚁噬骨、万箭穿心之痛吧？不行，我们要快点赶路。嗯。这怎么回事？本以为是什么林间野兽，没想到是两个嚼舌的小鬼。君少，臭妖怪，一言不合就捆我，你快给我解开！寒生，阿奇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小山，君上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请君上责罚孔七，放过小山和寒生。啊？责罚？责罚你什么呀？你不是替孔七受罚才被带出来的吗？嗨，你们都误会了，我出来是陪君上去北伏天萧氏借冰火神石的。四位客官，里边请。请，请入座。您四位也是来参加花灯节的吧？哦，原来刚刚外面那么热闹是因为花灯节呀。那为什么每个人都戴着面具呢？这面具是今晚所有的适龄男女都会戴上的，于茫茫人海之中相遇心上人，携手共放一盏灯，寓意两人的情谊能有美好的结局，不知四位有没有兴趣参加？好啊，好啊！面具，快过来！来，哎，这个好看。
您四位挑挑看。四菜一汤，你看着张罗，再多说一句话，我们就立刻走人。是。一会儿吃完饭，立马回房休息，明日一早上山，不可节外生枝。君上大人，您英明神武，法力高强，心胸宽广，虚怀若谷啊，英俊潇洒，风流倜傥，满腹经纶，足智多谋，可谓是翩翩我公子，机巧忽若神。您受百灵坛众妖之爱戴，得天下少女之崇敬，这世间啊，没有比您更帅气、更完美、更令人折服的男子了。君上大人，您就让我们去吧。好，那便一个时辰。哇！耶！不过小二，你们这儿来四个面具，快快快快！哇，这就是花灯节啊，这么热闹。这小地方跟我们北陆国比可差远了。哎，姑娘，可是要挑一颗祈愿石，祈愿石只要戴在手上，诚心祈福，就能保你愿望成真哦。颜色浑浊，磨损过度，在山边随便挑一个都比这些来得值当，也就是骗骗女孩子罢了。好了，赶紧走。傻子，你吧。孔七啊，今天晚上你就跟小山好好游玩，剩下的都交给我了。好，姑娘看看，好漂亮啊！这花灯可好看了。花灯，花灯，怎么了？干什么去？寒生，你看这花灯，阿七，你看见君上和寒生了吗？哦，他们有事儿，就先回去了。他们有事儿？他们不会出事儿了吧？哎，没事，我们继续看花灯吧。哎，你这糖葫芦怎么卖的呀？100文一个。给我来两只。我到底在期待什么呀？看来寒生公主为我百灵坛后代繁衍操碎了心啊。那是自然，年少懵懂，一错是真爱，本公主可看不得这样的悲剧发生。哼。等小山和孔七回来，看到这桌上香烛，头顶明灯，红红火火，恍恍惚惚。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只怕无需你撮合，人家已经花前月下，忘乎所以了。不会吧？就孔七那个愣头青，加上小山那女汉子，他们俩能发展那么快？
千年雪域酿的桃花酒啊，果然不同凡响，有一种凛冽的甘甜，你尝尝。本君乏了，你自己一人独享吧。哇，做事不要半途而废嘛，我们再等等，你若是无聊，我陪你玩游戏怎么样？输了的喝酒，敢不敢？你确定？本公主喝酒还从来没醉过。本君玩游戏还从来没输过。春瑶，春瑶，你该回去休息了。好。臭妖怪。连这都答应，那岂不是我说什么就是什么？春瑶，叫姐姐。姐姐。姐姐过了成人礼，作为弟弟的，不得送点礼物表示表示？礼物？说，你想要什么？本君通通满足你。我想要钱。庸俗，这些俗物别跟本君提，都不配。那我想要美貌。难道本君没有告诉过你吗？你笑起来已经很好看了。你不说我哪知道？本君没说的事情还有很多，你都不知道。什么意思啊？本君还想一直把你捆在身边，绑在身边，这些事情你都不知道。你不是都绑着我了吗？这怎么搞？本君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是我在绑着你。又不是你的宠物。你话可真多，不如本君把你的嘴也堵上。还有，以后只许对着我笑。春瑶，春瑶。臭妖怪，你是故意的吧？
您拿好，谢谢啊。快走。哎，君上来了。君上，早上好啊。走。君上，昨天您说和韩生有事儿，是？我们没事。来，再吃一个，再吃一个。我跟你说啊，最近晚上可别出门了。我昨天晚上看到雪狼族了。雪狼族？这雪狼族都消失了好几百年了，你看错了吧？我真的看到了，他们的手臂上还有狼头刺青呢。真的？哎呦，快快快，吃，吃完了赶快走。快点吃，吃完了我们即刻启程。好。这就是消失宫殿啊，荒废了多久啊？1000年。走吧。些什么？似乎曾有一场大战，把这里血洗精光。春阳，这里阴风阵阵的，青羽农真的会在此吗？青羽神族帝君说话一言九鼎，既然答应留在此处等候萧山，就一定不会食言。我们又不是萧山，他怎么会借出神石？萧山，
是什么鬼地方？这是消失的地下密室，这里边会有神石吗？三妹，为兄镇守萧氏，你上阵杀敌，定将雪狼族灭个精光。好，不愧是我萧氏的好女儿。萧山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我就是觉得我好像来过这里。这青羽帝君就算是为了萧三公主痴心苦等，也不至于把自己埋在地底下不吃不喝呀，前面指不定有什么妖魔鬼怪，我看咱们还是别去了。可以，那你就一个人回百灵潭吧。